只要车子一点油，海哥带你量地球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矿。大家好，我是李二哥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沈。我看了半天呢，二哥手里捧个啥呢？荒山野地的，我看了一个，这个是难得的缘分的这道菜。你在哪里采的？顺藤在那里采摘的。路边的野花不要采。我是顺藤摸瓜，是摸的难得的缘分。小沈，还好摸的是瓜哈，摸的不是花啊。是一个瓜，难得的缘分，这个菜好吃。大家没看错啊，这是我们二哥唯一的账号第一期视频。今天我带他们两口子还有我们的矿总来到了五指峰脚下，依然在那位大哥那位老奶奶这里，就是矿总拿着个碗拄着个拐杖要饭的那一家人，就是我第一次要饭那位老奶奶家。对，老奶奶今年还是蛮康健的哈，刚刚我们去看了她一下，二哥也献上了自己的一份爱心，不是南瓜哈，不是南瓜，是海哥带我量地球，我把海哥这个爱心往下传，哦、海哥带我在路上，什么乱七八糟的？是说是在路上吗？哦，在路上，在路上，在路上。我总看着他捧着个南瓜，确实有点别扭啊。二哥，没有。刚才你送给奶奶什么东西？送给奶奶一箱牛奶，一大包面条嘛。嗯，可以，不错。是我这个一点点小意思，然后往这片爱心往下传播，所以是帮助一下老奶奶。等你以后有能力了，要传递更多的爱。那肯定。因为别人帮助你的人太多了，是啊，对吧？我也把这份爱心也一直延续下去，往下传下去。很好，有这份感觉就好。小沈认为二哥做的对不对？这份爱心肯定是对的，跟你说海哥的脚步不会错。哎，听得我是心花怒放啊！是不是，小宽同志？没错。二哥的账号已经开了，大家看到这个视频的时候，已经是知道了二哥这个账号。那你有什么想说的？相信屏幕前的兄弟姐妹都跟我一样，想见证二哥他们两口子是的一步一个脚印，让他们共同创造属于他们自己的美好明天。对，一步一个脚印，脚踏实地创造他们自己的一片蓝天，当然是在矿总的工厂下面创造。除了他们分享自己的在工作岗位上面的一些日常视频，还有就是偶尔会可能会带一点像这样的农副产品。二哥，你们两个要加油。是啊，加油加油。要靠自己的努力创造美好的未来。嗯，哈哈，把南瓜洗一洗吧，等一下我们去吃了啊。可以，来，这里这潭水是山泉水，来山泉水洗南瓜了。二哥小沈加油啊，吃完这个难得的缘分，就开启了你们的打螺丝之旅了啊。嗯，加油，我们一起祝福他们两个。这期视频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家人们的收看。耶，拜拜，再见。